哎，那马上就有同学哦，哎，提到一些这个答案哦，OK，那怎么样？如果假设后面等于一哦，不改的话，那怎么改？那这边同学已经有提到几个答案，第一个是用 value，好，给这个函数；第二个还有同学用乘以一的方式，哎，把文字乘以一哦，不过这个其实当然不是很正规的啦，因为你文字理论上是基本上是不能计算的。只有数字才能加减乘除。那文字如果加减乘，那这个地方只是说利用那个什么，函数里面有那个防呆机制啦。防呆机制就是说呢，它遇到文字，就是防呆，就是说它以为你不懂，所以它自动帮你转成什么？因为它为什么会乘以一，就是因为它你它你它不知道说你误以为说前面是一个数字。所以它自动帮你把文字转数字用乘，哎，这两个方法其实都可以。啊，同学反应还蛮快，所以你们也可以试。我这个方法我比较没有试过，因为理论上这个观念哈、哦、比较，当然比较有点比较这个跟我们原来的逻辑哈、哦、比较相违背。所以第一个哦要用哪个方法？哦，那首先当然你们我是建议哦，当你不知道说有 value 这个函数的时候，你可以插入函数啦。啊、哦，在文字类函数里面哈、哦。底下其实都有说明，那、啊、其中的话你会发现，好像 ASC 就是什么，把全形转半形嘛，哈、哦，然后 Big 五好像是把半形转全形，哦，等等啊，你会发现这没啊，这个是求啊那个内码表的位置，OK，那其实刚好 value 是在最后一个，有没有？他这边就讲将文字资料转换成数字资料，哎，有没有？就跟你讲了，所以哈、哦。我是建议啊，如果你假设要完全掌握 Excel 里面所有函数，有空的话哈、哦，就再瞄一下，因为底下文中文应该都看得懂，只是说什么时候用到不知道。但是如果你每个都瞄过，像我哎没瞄，哎刚好我有印象，哦有哎是这一个哦，然后你按确定试试看，哎说不定问题就解决了。所以哈、哦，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，当然你可以测试一下啦，比如说嗯，我给他一个一。一的话是这样，前后双号一，哦，你会发现呢，我给他一个一之后，他得到的结果就是没有前后双号一，哎，那刚好符合我的需要，所以呢，我如果要用的话，我就直接怎么，在这个地方直接打好了，因为 value 哈、哦，它只要一个参数，所以我只要什么，前面加一个 value，前括弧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在等号后面这边地方后括弧一下。啊，记得哦，就是说把原来的 mid 哦，这边呢用 value 刮起来，哦，有没有？就跟刚刚那个 int 有点像，刮起来，它就会把前面的这个有没有？前面的这个一哈、哦，转换成为一，有没有？经过 value 之后的话，它就帮我转换成一，那一就等于一，哎，两个可以 match，所以这边会为 true，就难升。所以如果假如后面哈、哦、这个地方不改，那用 value 的话。向下填满应该也会是正确的，啊，所以呢，这个 value 啊还蛮重要的，很多地方哦都会用到哦，就是说你如果要把文字转换成数字的话，那 value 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函数，OK 好，好，不过好像同学提到那个乘号，乘号我倒是没用过，哎，这又好乘号，所以那你怎么验证？其实你也可以在旁边先试试看嘛，比如旁边哈，哎。这个在这边的话，你可以啊用直接等于，假设一，哦，有没有乘上一，那得到的答案是多少？一乘上一，答案等于一吗？OK，哎，得到一，那你想说，哎，这个一到底是数字还是文字哦？其实跟各位讲一个诀窍，如果说了哈，一个储存格里面哦。假如说它是直接靠，就是里面如果没有设定靠左靠右的话，它如果原始格式哈、哦，数字直接靠右的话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这个应该是靠右对齐嘛？那里面这个应该是数字，可是如果它是靠左对齐的话，那里面应该是文字。哎，所以我们乘以一之后，你会发现靠右。那如果说我假设等于一的话，一这个是文字嘛哈、哦，你会发现哎，它是直接怎么样？靠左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文字，所以啊、哦，有的时候哦，你可以从那个什么资料的靠左或者靠右，哎，你就可以大概判断出
到底里面放的是文字还是数字啊？这个敏锐度可能要有哦，不然的话有时候出现错误你都不知道为什么错哦。OK，所以跟各位讲一下哦，这个也是判断的方法哦。所以哦，乘以一这个好像是可行的，但是因为我自己个人不太习惯这个方法，所以如果假设，当然是不是还有别的方法？其实理论上应该都还有。好，OK，好，所以这个当然哦，所以如果我假设不用 value 的话，是不是可以用乘以一这个啊？有没有乘以一？这个方法试试看，打个勾，向下填满，应该 OK，没有问题。所以这一招其实或许可以把它记一下。乘以一，乘以一，它就文字自动变成数字了。OK，好，而且 value 不用像 value 打一串哦。那其他的话还有这个啦，从第几个用 meet 的是从第几个字取第几个字，那这个地方会有个错误哦。常常有同学问说，老师我 meet 哈，然后我要取什么？取前四个字0551。那如果用 left 其实也可以啦，不过这边用 meet 哈，没用 meet 哈，插入函数。假如说我用 meet，然后 meet 的资料给他过来的话是文字，那我要从头都一了哈，取几个字？取四个字，那理论上是50551没错，按确定。但是哈，就马上有同学说，老师不对啊，应该是0551啊，可是为什么它显示出来哈，会是上面的公式呢？请各位注意一下哦，这个也还蛮常遇到的，蛮奇怪为什么？跟各位讲哦，如果你遇到这种状况的话，绝大部分哦都是因为怎么样格式的关系，什么格式？如果你按滑鼠右键，储存个格式，你会发现格式怎么样被改为文字了，也就是说哈，原来的格式应该是通用格式，但是可能之前因为你曾经放过文字资料，它把格式改成文字了，所以呢，只要格式里面是文字的话，你输入公式自动变成公式，它不会产生结果，这一点可能要特别特别的小心哦。OK，那怎么改？很简单嘛，你就怎样把它改回来不就好了？按确定不就好了？OK 哈，试一下哦，把文字改为通用格式哈，按确定。好，OK，可是像老师不对啊，改了为什么没有？还差一个步骤，因为你还没有重新整理，那怎么重新整理？油要放进去嘛，打个勾不就好了？OK，这样不就恢复了？不是说你改了马上就恢复哦，你改了哈，你还要再打个勾，这样 OK 了。那你把它向下填满，这样它就会 work 啦，不会出现啊。这应该是第八个字，取五个字啊，所以这边可以改了。第八，取五个字，五个字应该是Sunny 吧？OK，好，那这个应该是从第三取两个字，OK 哈，所以这边的话，那应该是后面是乘积两个字，好，那就 OK 了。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右键储存的格式哈。如果是文字，那它出现的就是公式，这一点可能要特别注意了哈，因为也是还蛮常遇到的状况哈，我们大家都提一下啦。另外其实哦，Excel 还有很多很多其他相关功能呢，如果你都能够很纯熟的话，我想你在使用 Excel，你会觉得其实蛮熟悉的，也蛮愉快的啦。遇到问题反正就解决问题就好了，应该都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哈。那最后的话，我们回来这边，好，OK，这一题如果用什么？当然一样哈，你不是只有单唯一的一个答案，你也可以想想看有没有别的方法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用什么串接的，等于什么？等于第一个当然09嘛，09是文字，所以记得哦，前后双引号09。然后串接的话，串哪一个？串这个储存格，就要 and 哦。特别是哦，文字要串储存格的话，中间一定要这个 and 符号哦。这个串就把它接在一起的意思。串哪一个？串这一个，有没有09 and 11嘛？所以打勾应该是多少？0911有没有？然后呢，and 再一个减号，所以再一个 and，再一个前双引号，
再一个减号，这样的话就0911一个减号对哈，然后再串一个什么呢？八十哎不是几个零，那关键来了哦，几个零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什么呢？用 REPT 重复几个零，那这里的话哦，可能就是要去思考，所以这个 AND 哈 AND， 然后我习惯自己打 REPT 前括弧，一样两个参数，第一个参数是几个零。重复几个零嘛，那零的话呢，它一定是文字，对哈，逗点，几次呢？哎，关键来了，几次，几个零，那基本上哈，如果你要重复几个零，应该是跟什么有关呢？跟这里面一定要三嘛，所以呢，这边有个逻辑，用三去减掉，减掉什么呢？减掉这里面有几个字。那怎么知道里面有几个字？哎，用刚刚用 LEN 嘛 ，LEN 是什么？算，帮我算一下，哪个储存格前括弧，算一下这里面有几个字。如果这里面有两个字，哎，那三减掉二，那不就补一个零？啊，如果像这个是一个字 LE， 那就三减掉一，那就补两个零，啊，有没有？所以哦，补几个零是用。三减掉算一下里面几个字啊，后括弧这个可能比较容易出错，是后括弧一个，后括弧两个，好，那打个勾，那理论上应该是补几个零，补一个零，哎，有没有零？那、啊、后面还缺什么？八四，所以你就在后面再串一个 and， 把公式后面再串八四，那这样打个勾，也不就零八四了，哎，有没有？那后面那个什么呢？末码的部分的话，那其实跟刚刚这个公式蛮雷同的，所以哈、哦、最简单的方法是什么？把它从 F4 后面 end 减号这边这一串有没有？把它公式怎么样 ？Ctrl+C 一下。为什么要 Ctrl+C？ 因为其实理论上哈、哦，差别只有把 G4 改成什么？改成 H4。所以呢，我就把这一串复制之后贴到后面，有没有？啊，一样 end 减号有没有？然后 end， 如果你打勾，当然它会变成。一样084，所以你这边可以什么把它改成 H， 哦，因为三减掉一个字，那就补两个零，然后再补一个什么，补一个七，所以007就出现了。哎 ，OK， 那再来的话呢，底下都一样的逻辑，一样的公式，所以我可以在这个空点上快点两下，它就自动帮我把它填满到底下了，那这件事情就完成了。有没有 ？OK， 好、哦，所以理论上啊，当然哈、哦，这些这个是某电信公司客服人员每天要做的事情，啊、哦，也就是客户呢都几万个人，甚至几十万、上百万人，那如果说你假如不会用这个方法的话了，哇，那完蛋了，哦，你可能没办法下班了。好，那第一个、哦、我们用什么 ？REPT 加 LEN， 那这一串公式啊、哦，请各位试试看。那如果你一下子没办法记熟的话，哦，其实云端上也有，云端在这边有没有？底下这边其实，哎，我们在云端白板上面的这一个哈、哦、资料里面呢，哈、哦，你可以找到这边就有了，第几页？第三页地方。OK， 好、哦。那当然呢，我这边 end 之外，哈、哦，其实另外在 Excel 里面也提供一个叫 concat 的函数，也可以串啊。不过哈、哦，你可以比较一下。我发现好像 concat 在这边哦，并没有比较好用，所以还是建议用 end 就好了。啊，不过啊，看个人啊，你习惯哪个方法没关系，你可以选择的。好、哦、，OK， 来画面还给各位一下。那也就是说哈、哦，这个函数你要怎么用哦？有的时候真的还是要看个人习惯，也不见得说呢，其他人提供的公式就一定是唯一的。没关系，你可以自己踹一下。也许你可以踹出一个你自己比较习惯的方法，哎，都没有关系哦。OK， 试试看哦。啊，除了那个 REPT 加 LEN， 其实还有别的哦。